不废话，直接上干货吧。要想理解这次的剧情，你首先要能看懂下面的简易地图。没错，这次的地图是活的，在不同的时间节点，地图都是在不断变化的。这就是为什么很多玩家会有鬼打墙的错觉。而且由于剧情里用了潜意识与现实两条线来描述，就更让人无法看清隐藏背后的真相。这次的剧情，所有的答案都能在游戏里面找到，不存在任何挖坑不埋的问题。下面小峰就带着大家一起来探索真相。剧情刚开始，我们在伊奈斯碰到了正在被 NPC 训斥的格诺诺。身为探险队队长诺克的孙女，一刻都不愿意闲着。但实际上还有更重要的原因。今天是超级星月之日。什么是超级星月呢？由于月球是围绕着地球做椭圆形运动，这样就会出现一个最接近地球的点，而超级星月就是在月球最接近地球点的同时，刚巧也是星月。这种现象也被称为超级月亮。由于幻塔用的是地球殖民的设定，这里就直接引用了，在格诺诺的语音里有提到，在星月之日就觉得有什么东西要刺穿脑袋钻出来。这里指的其实是他的记忆，但想要恢复记忆就需要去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就是这次剧情的目的地——陨石坠落之地。听着 NPC 的责骂，可能很多人都对他们心存不满。格诺诺还是个小孩子，他们的话有些太尖锐，但这也是有原因的。格诺诺与小皮一起探险，消失了2天1夜，回来的却只有格诺诺一个人。明明失去了最好的朋友，他却像没事人一样，而且在档案记录里还记录有孩子看到了格诺诺与触手怪一起打球。这一切都让人毛骨悚然，敬而远之。你说是吧，鸣人？格诺诺正是因为有着爷爷的威望，才得以让众人反复包容，但最终格诺诺还是逃了出去。在格诺诺逃跑后，工具人主角开始上线。我现在刚好有空，我去找那个孩子吧。我们主动承担起寻找小朋友的重任。此时正是海底决战之后，外面阿比斯横行，也只有战力超群的我们才能胜此重任。很快在伊内斯的外面发现了一本日志，但还没等我们出手就被软爪鱼抢了过去。在拟态设计思路中有介绍，格诺诺与小皮在软体生物圈子颇具影响力，小章鱼会被半胁迫的帮忙做事，简称不要钱的打工鱼。跟着软爪鱼很快就可以找到格诺诺。这里吐槽一下，为什么我抓的软爪鱼得到的却是章鱼的肉？格诺诺正在给小皮科普超级星月。今晚可是超级星月的日子，错过了这次，下次都不知道要等到什么时候了。错过不知道要等多久。按照地球上的理论来说，超级月亮19年一次，可见这一天还是很特别的。格诺诺发现了追过来的主角，可小皮飞速逃跑了。不过不要紧，他忘了拿打工鱼送来的日志。这次的剧情逻辑很清晰，基本找不到什么槽点，但接下来就是巨坑了。这份日志是格诺诺的爷爷诺克留下的笔记，我们来分段解读。第一段讲了沙漠遗迹的宝物，自从路人甲得到了以后，精神状态一直在变差，最后更是冲向岩壁坠亡，说明这份宝物有影响人精神的能力，而且还是负面的 buff。第二段记录是诺克身为路人甲的探险队队长，由于路人甲无亲无故，便继承了沙漠的宝物，害一个人还不够，还得再拉一个垫背，只能说干得漂亮。第三段记录里，诺克果然也开始出现头痛和不舒服，但他并没有当回事，只是觉得自己老了，体质差了。第四段记录就很精彩了，做的梦与听从启示。梦境显示，在未来的某个星月之夜，某个庞大存在的一部分肢体会拟态成陨石降临，将它取回。这一下子就有克苏鲁的味道了。这里简单说下克苏鲁。克苏鲁是一种神话体系，同时也可以称为一种怪物。通常对它的描述是有着章鱼头、人身、蝙蝠翅膀的巨人。他是旧日支配者之一，又被称为拉莱耶之主，常常活跃在各种文学作品中，形象也多有改变。他们的能力便是透过心灵感应与外界沟通，并可以通过这些感应让人做噩梦，产生强迫思考、强烈暗示等作用。这些症状都和诺克很吻合，效果也不一定全是坏的。他还会通过心灵传授的方式传授他人法术，或者一些常人无法理解的知识。比如剧情里诺克为什么会画召唤法阵，就是克苏鲁在梦境里教的，或者说是听从了克苏鲁的启示。关于克苏鲁的存在，直白一点可以把它理解成高次元生物，它存在的空间高于我们的3维空间，所以我们没法理解它的存在，甚至都没办法意识到它的存在。比较出名的像是星之彩，这种存在真的很难去讲清，只要知道很牛批就行了。扯远了，对克苏鲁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查找相关资料，这里我就不赘述了。由于梦里出现的场景让诺克有了强烈的危机感，他认为陨石坠落会摧毁因纳斯，但这种事别人又不可能相信，便做出了这辈子第2个愚蠢的决定。第一个愚蠢的决定是什么？继承路人甲的遗物，让宝物远离因纳斯。为什么说他愚蠢呢？诺克的本意是好的，但万万没想到，就因为这个决定，自己开始为克苏鲁辛勤打工近9年，甚至还差点害了自己的孙女。为什么会这样？
因为只有宝物是召唤不了克苏鲁的，还需要绘制召唤的法阵。如果诺克把宝物留在了身旁，他梦里在画法阵，身边的人就可能会发现了。但他偏偏把宝物埋到了偏僻的地方，即使白打工了近9年，也没人能发现法阵的存在。这可能就是聪明反被聪明误吧。在笔记的结尾，诺克留下了遗物的坐标。从此刻开始，剧情就分为了2条线，一条是主角的时间线，另一条则是格诺诺的时间线。我们先来看格诺诺的时间线。此时格诺诺已经和小皮来到了山洞里面，注意看前方的阴影，有大章鱼飘过，这只章鱼就是小皮的其中一种形态了。小皮的存在形式有很多种，第一种是与格诺诺的合体状态，这个状态出现在剧情的结尾。第二种是战斗时候的触手形态，相信抽到小小飓风这把武器的都不陌生。第三种则是拥有独立的个体，陪格诺诺打网球的章鱼形态。跟着小皮来到了一个深坑，注意此时的坑里是有小章鱼的，这个后面要考的。当我们继续向前的时候，空间波动了一下，随后镜头便切到了远处的景象。记住这里的脑珊瑚非常重要，这个山洞的后面就是陨石坑，实际上入口与陨石坑特别的近，进来之后就可以直达。但为什么我们在剧情里兜兜转转了那么久？这就是本次剧情的精髓所在了。随着空间摇晃，格诺诺进入到潜意识当中，也可以说是陷入回忆里面吧。注意听他说的话，一瞬间感觉身子好像变轻了，身体变轻了，这句话非常重要。后续主角和格诺诺都会通过对身体的描述来证明是在现实还是潜意识。变轻是因为在潜意识当中没有了身体的拖累，这个时候我们回头就会发现原来的坑里已经没了小章鱼，这说明格诺诺第一次来探险的时候这里是没有章鱼的。那么章鱼哪里来的呢？我们继续往下探索，还记得让你们记住的脑珊瑚吗？这个洞口就是刚开始那个打开的洞口，只是在格诺诺的回忆里，洞口是被木板封起来的。干这件事的不是别人，正是格诺诺的爷爷诺克。在掩埋了宝物之后，为了防止有人误入此处，他刻意用木板封了起来。此时就该我们的简易地图出马了。此刻我们在的位置是这里，然后前面是堵住的门，从木板缝隙里也能看到里面的场景，但是没法过去。格诺诺选择了绕路，于是便遇到了小皮。小皮的原名是皮西亚斯，所以此处的名字是4个方块。此时如果你越过小皮，就可以发现后面有一条只有格诺诺能通过的密道。格诺诺身高设定为1.34米是有原因的，因为只有他能通过这个洞口，算是制作组留下的地图彩蛋吧。在这里退出剧情就会出现在格诺诺的回忆地图里，顺着洞口出去就能发现地图的秘密了。看到了吗？此时的路口是全部打开的，此处一共有4个路口，分别通往密室、陨石坑、诺克死亡之地和机器人房间。所有的剧情都是围绕着后面3个路口的开合进行的。这次的剧情之所以难懂和迷惑人，除了路口的设置，还有便是场景的设计。制作组给一个场景可能建了不止一个模型，这就造成你每次去都是不一样的景象，然后你就迷茫了。好了，我们继续剧情，回去找到小皮。皮西亚斯竭力劝阻格诺诺，但冲动的格诺诺是不听劝的。这在拟态档案中也有介绍，格诺诺的缺点便是容易冲动，这也让小皮一直都很担心，并下定决心要好好保护他。格诺诺提到诺克的日记预言了陨石的掉落，这在拟态档案中也有记录。公元2710年12月20日，疑似陨石的不明物体落水，陨石造成附近海洋生物狂躁，疯狂攻击巡回机器人，致使最后只录到了模糊的画面。在备注里有记录，这块陨石可能是个活物，有人看到了一团黑乎乎的东西在蠕动，这也和诺克做的梦是相同的。庞大存在的肢体拟态成陨石坠落，就为了取回宝物，前后文呼应的感觉就很舒服。格诺诺要当第一个发现他的开拓者，真的是有些讽刺。诺克当初最不想接触未知的人就是格诺诺，结果他却是第一个跑过来的。再往前走便到了3岔路口，注意此时旁边另一条路是封闭的，石头后面便是诺克死去的地方，但格诺诺是不知道的。他沿着另一条路往前，很快便碰到了诺克留下的机器人。注意机器人的名字标识显示是潜意识，这也证明了现在所处的场景都是在格诺诺的回忆里。机器人是诺克留下警告后来者的，这在之后的笔记里会有记录。让人惊讶的是，小皮认出来的机器人是诺克队里的。小格，这只机器人是不是你爷爷以前队里的？通过这个信息，我们就能大概算出来格诺诺的年龄。机器人是在用维拉币做记号之后放进去的。小皮能认识机器人，说明已经开始计时了。根据科学研究，人类最早计时年龄在3到3.5岁。那可能会有人抬杠，有些人1岁就能计时。那就再来看看拟态档案介绍，这是皮西亚斯写的作文，他是在小组做运动的时候认识的格诺诺，而且还是打网球。如果1岁的格诺诺和小皮都能打网球，那确实也能成立。机器人放到这里后，诺克总共放了101枚维拉币，每月1次，也就是8年5个月。
之后便发生了陨石坠落事件，小皮和小格就来探险了。也就是说，小皮如果初见机器人是3岁，那么探险的时候就是11岁半。格诺诺和小皮又是同龄，也是11岁半，而现在已是公元2712年，所以格诺诺的年龄要再加2岁，也就是13岁半。这是格诺诺能设定的最小年龄。机器人的留言向我们展示了什么叫做真正的克苏鲁。不要用眼睛看，不要用耳朵听，不要意识，不要理解前方的存在。克苏鲁是不可名状的恐怖，这就像形容一个地方多么危险一样，我们会用刀山火海、九死一生来形容，但克苏鲁是不可名状，无法被言语所形容的恐怖。这可能就是克系的魅力所在吧。继续往前，在山洞深处，小皮正被触手包围着，但一定要注意格诺诺说的话。哎呀，快点了，不赶紧去的话。格诺诺是走在小皮前面的，所以当小皮被触手包围的时候，格诺诺已经进入陨石坑了。这里的现象并不是回忆里能看到的。如果此时你原路返回，然后通过格诺诺的专用密道，就可以来到陨石坑里，再顺着洞口出去，就可以拍到100%人没有见过的景象了。这才是格诺诺当时看到的画面。随着格诺诺的意识开始苏醒，回忆的剧情便结束了。现在让我们回到另一条时间线，主角在得到诺克的笔记后，飞速赶往笔记中记载的地点，然后就遭遇了3个灰乌贼。注意看右边的任务介绍，显示是狂躁的灰乌贼，这在拟态档案中也有介绍。陨石的出现使海底生物变得狂躁，变得更具有攻击性。这次的剧情很多疑问都能在别的地方找到对应的答案，这也是为什么觉得这次剧情很棒的原因。终于不是挖坑不埋了。在解决掉灰乌贼后，背后出现了小皮的触手，这是小皮在指引我们进去，同时也说明小皮是有实体的。我们跟着进到洞里，便发现了昏迷的格诺诺，刚巧碰到他苏醒过来。注意主角说的话。哦，我是被一只章鱼怪物引过来的，看见你昏倒在这儿。我们是被章鱼怪物引过来的。小皮的章鱼形态得到了实锤。面对困惑的格诺诺，主角说是他的水下氧装置受损。此后水下氧装置变成了重要的剧情甩锅道具。不得不说，塔塔在细节上做的还是很到位的。水下氧装置是真的在制造氧气，可以看到脖子处产生了很多小气泡。和格诺诺交谈后，得知他又忘了发生什么。格诺诺很有当鱼的潜力，7秒钟的记忆都嫌多。随后主角抵不住格诺诺的撒娇攻势，只能无奈同意陪他一起冒险。拜托了，今天有非常重要的冒险。还记得这里的脑珊瑚吗？在这个场景下，总共有着3套建模。第一套是格诺诺开始进来的样子，洞口没有石头也没有木板，是完全敞开的，这是2年前与小皮逃亡的时候撞开的。第二个建模是格诺诺回忆里的样子，洞口被格诺诺的爷爷诺克用木板封了起来，防止外人误入。第3个建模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用石头堵住了，引导着我们去其他的区域。会做这一切的是谁呢？没错，是小皮。实际上整个拟态任务都是小皮在刻意引导，通过让我们走回忆里的路线，发现遗留的线索，让格诺诺找回曾经的记忆，也让我们了解那件事的全貌。不过这块石头很眼熟，很像最后离去时堵住洞口的那一块，这又是怎么回事呢？从石头的缝隙能看到里面的场景，这次制作组真的用心了。虽然不停地用石头堵住了路口，但同时也不断地留出缝隙，让玩家知道后面有空间。如果说留1个2个缝隙还是因为疏漏，那每个石头都有缝隙就肯定是故意为之了。掏出我们的简易地图，顺着左边的道路来到尽头，此时2个路口都是堵死的。格诺诺召唤出小皮，帮我们打开了最左边的路。从这里能看出小皮的身体介于虚实之间，他能从石头背面帮我们打开路。跟着格诺诺便来到了机器人的地方。2年没见，机器人已经报废了。格诺诺望着眼前的场景陷入了迷茫，主角询问却得到了没有印象的答案。这里就能看出主角的智商和洞察力了。没有印象的意思是曾经见到过，但是想不起来了，这也引起了主角的怀疑。格诺诺又不经意间提到了那天，更让主角意识到事情不简单，于是主动检查起机器人。主角失忆前一定干过维修工，彩灯会修，发电机会修，机器人也会修。发现机器人是被尖锐的东西粗暴地刺穿了，但是这里只有文案描述，没办法看到机器人的伤口，不好判断究竟是怎么损毁的。在机器人的磁盘里只留下了诺克的名字，主角便向格诺诺求证，并归还了诺克的笔记本。这时候主角的内心又开启了福尔摩斯模式，格诺诺也贴心地给我们看了笔记的后续内容。想看的话给你看一眼倒是也可以，不过看完要还给我哦。记录的是诺克觉得精神状态清醒多了，而且是在新月之夜。这种精神状态在影视作品中并不少见，简单的说就是开始信奉邪神了，整个人都开始升华了。诺克马上就要开启灵魂打工生涯了，此刻他却还担心着有人误入此地，于是安排了机器人守护这里，正是我们检修的那一个。从这时候开始，
诺克就做起了重复之梦。日志中记载的用以证明虚实的钥匙，让我想起了一部电影《盗梦空间》。梦境是可以创造和被操控的，当人沉浸久了，就会模糊梦与现实的区别，所以需要有一把钥匙来区分现实还是梦境。在盗梦空间里，主角的钥匙便是一个陀螺，老诺克选用的钥匙则更为直接，就是救维拉币，这也便宜了我们。每次醒来，他都会放一个维拉币在梦中醒来的地方，一放就是101次，长达8年5个月。当我们看完日记后，格诺诺已经消失了。这个是格诺诺前进的时候看到的地图，而这一幅则是我们前进的时候看到的，区别就在格诺诺的语音里。2号队员，不要恶作剧。没错，一切都是小皮的恶作剧。在格诺诺进入陨石坑后，就把洞口封住了，所以我们只能看到通往密室的路。注意看这条路口的发光物体，后面也会考的。我们沿着路来到了下方的密室，这里就是诺克每次梦中醒来的地方。场景看起来很像一种仪式现场，我怀疑当时的宝物就放在这个密室里。陨石是被召唤而来，但不一定就要砸到宝物上去，而且上方的石柱很像之前支撑什么东西的样子。在这里我们找到了石壁上刻的数字，其实一切都软爪鱼的指引罢了。3条线索对应着3只章鱼。在地上我们找到了诺克的维拉币，在输入正确的密码后，加密日记就可以看了。这份日记比较特殊，如果硬要说的话，这不是日记而应称作月记。每个新月之夜，诺克才会来到这个地方，所以每一次记录也就是过去了1个月。第1个月，诺克只是觉得是因为自己放心不下掩埋的宝物才会梦到这个地方。第2个月已经有了怀疑，第3个月开始查看晚上的录像，结果发现自己并没有梦游，也没有夜里起过床，但晚上依旧会来到这里，这就很有意思了。身体躺在床上，意识却来到了这里，这不就是灵魂出窍吗？转眼到了第6个月的记录，已经持续半年了。于是诺克想到了个办法，开始用维拉旧币来证明虚实。所以101个维拉币并不是具体的时间，还要再加上没做记号的6个月，也就是8年11个月，这才是诺克真实的打工年限。第7次记录，诺克开始实践这个方法，结果维拉旧币在醒来后真的消失了。可以看出，诺克虽然晚上是灵魂出窍，却可以带着实体的物品一起移动。于是他又准备买一个防水的新日志本。事实证明他被奸商坑了，这破日志本一点也不防水，不信就看看他现在的样子。没错，后来我们发现的泡坏的日志就是诺克精心准备的防水日志。在之后的日子里，诺克每次梦里来到这里，他都会在那本防水日志上写东西，但是梦醒了就忘了，进到梦中就又想起来了，就像把这里的记忆封印了起来，是不是很像格诺诺呢？第8次记录，看到了维拉旧币，同时也发现日志本消失了，那是因为他在梦中把日志本挪到了另外的通道里，也就是我们发现诺克灵魂死亡的地方。第9次、第10次、第11次、第12次，随着不断的来到这里，诺克的精神状态已经很不对劲了，他开始看心理医生，但医生说是他产生的幻觉，诺克却不这么认为，因为维拉币越积越多了。到了第19次记录，诺克记录自己梦中除了存硬币和写日志，还会收集材料，然后放到埋下的宝物旁边。这个时候就已经是在准备召唤用的法阵了。老诺克只知道陨石会坠落，却没能想到陨石需要他亲自画的法阵才能被召唤而来。打工生涯还在继续。第37次，也就是过去了3年时间，诺克精神状态已经很差了。到了第43次，开始意识到自己在地上画什么，其实就是在画召唤的法阵。到了76次，已经白打工了6年了，身体机能急剧衰退，但是灵魂出窍后依旧是出色的工具人。第98次记录提到了孙女格诺诺，劝告他接触未知要谨慎，可惜格诺诺没能听进去，后面已经不记得次数了，但根据维拉币的数量来看，最少是8年11个月，直到诺克死去都没能摆脱打工人的身份。日记的最后是写给我们的话，既然能被人看到，就说明这不是梦而是现实，让我们快点离开。事实上我们现在很安全，虽然剧情一直在营造恐怖的氛围，但一切不过是小皮的恶作剧罢了。为什么会这样呢？还记得诺克记载的梦吗？庞大的存在会将自己的肢体拟态成陨石降落这里，并将宝物取回，所以按照剧情时间来说，宝物已经被取走了。格诺诺异常的原因是触景生情，回忆起了过去发生的事，而我们的异常则是因为小皮想让我们了解过去的真相。小皮本身已经具备克苏鲁的一些能力，但对我们却没有恶意，所以有人担心主角离开后会不会也变成打工人。答案是并不会，因为宝物已经没了。等我们做完这里的剧情后，这种事就不会再发生了，一切都是小皮的恶作剧罢了。为什么会这么猜测呢？因为我们的探索路线一直都是被小皮安排好的，他引导我们发现石头上的刻字，又引导我们发现诺克死去的地方。既然这些都是他安排的，那我们看到的景象自然也是他想让我们看到的。在看完日志后，果然就出现了过去的投影。主角这里的情况很特殊，是在清醒的状态下被影响了潜意识，说人话就是产生幻觉。
而且是一阵一阵的。为什么我们看到的不全是潜意识呢？因为我们的身体最后真的转移到了入口。我们看到诺克在石壁上刻上了数字，这里的场景建模也是有2套的，一套是没刻数字，另一套是刻上数字的，跟着幻觉的指引我们出了密室。比较意外的是，诺克睡觉居然还穿戴整齐，看来灵魂出窍还有一键换装功能，打工都要穿好工作服才行。注意这里的场景，还记得让你们记住的发光物体吗？此时他就被石头挡在了后面，左边陨石坑的洞口也被堵上了。我们的路线再次被小皮安排了，只能进入诺克留日志的通道。注意听此时主角的语音，是从这里过来的吗？难道迷路了？主角已经意识到有问题了，但这里确实只有这一条路，沿着通道前进，很快就发现了昏倒的诺克。这应该就是诺克的最后一次记录了。看看这防水性能好的日志，商家的良心不会痛吗？当你知道了日志的来源，就能很好的了解日志的内容了。第一篇是诺克在拿进来日志之后写的，发现除了维拉币，他又拿进来了一件物品，就是这本日志，而且梦中还能书写。于是他开始记录，证明这里发生的一切到底是现实还是梦境。第二篇是自我的怀疑，我们生活的世界是以科学为基点建立起来的，这种灵魂出窍的经历对诺克是一种冲击，没办法用科学解释，他只能把它归类为超自然现象，但同时也试图给出答案，那是未探索的宇宙不可知的力量。第三篇则写了召唤仪式、祭品、法阵，这些都是召唤克苏鲁必须的，这里对应的是加密日志里记录的。准备物品，在地上画些什么？可见诺克已经意识到自己在绘画召唤法阵，然而并没什么用。梦醒来后就什么都忘了，最后留下的记录是他最后一次打工，意识开始模糊，希望不要有人踏其后尘，然后就撒手人寰了。灵魂死于此处，身体却依旧躺在因纳斯，到死仍是个打工人。旁边的章鱼安排的就很有意思，他是来回收日志的。这段剧情完了，他就带着日志消失了，很难不怀疑这是小皮安排的。看完日志后，发现格诺诺就在我们的前方。注意看此时的地图，3岔路口终于全部被打开，但同时后面的路口又被关上了。这时候的地图变成了这个样子。注意听格诺诺的语音，格诺诺，你刚才怎么一下子不见人了？别是想甩开我吧？才没有，不见的是你啦！我发现你不见了，还特地回来找你呢。没错，他确实是发现我们不见了，特意回来找我们的。所以这次剧情台词一句都没错，而且全都包含着隐藏信息。看不懂剧情的时候，你会感觉莫名其妙。现在知道了怎么回事，你才能体会到剧情安排的巧妙。跟着格诺诺重新回到之前的道路，会发现发光物体的路口被打开了，但是旁边诺克死亡的通道却被关上了。此时我们先不着急去陨石坑，而是来到密室，会发现上面的刻字消失了。那我们曾经看到的刻字到底是什么呢？我是怀疑这里调用模型出错了，不刻字的模型只有一个地方能用，就是诺克刻字之前的场景。只要是这之后发生的事件，石头上的刻字肯定要在的，希望尽快修复吧。接下来回头去陨石坑找格诺诺。格诺诺吐槽我们的体力弱，喘这么厉害，明明是大人，怎么可以体力还不如格诺诺呢？其实是因为我们受精神影响太严重，一直在幻觉与现实里交错。多亏主角是个执行者，换正常人早就疯了。格诺诺去中间挖球去了，而我们则开始观察四周。这里的剧情非常出色，让我们检查3个地方。相信很多人做完依旧一脸懵吧？检查了什么？不就是跑了3个地点就结束了吗？这3个地方是整段剧情的精华所在。我们先去第一个地点，看到了吗？里面全都是软爪鱼，可惜这个洞进不去，只能看到里面空间并不是很大。为什么会有这么多软爪鱼呢？下面看第2个地方，这里的周围围着很多软爪鱼，靠近之后会出现幻觉，正是小皮和一只大的软爪鱼，可惜只有0.8秒的时长。为了看清楚更多的信息，就需要先放弃任务，然后再重新接取，这样就能反复观看了。可以看到皮西亚斯站在柱子的尖端处，而前方飘着一只软爪鱼，像是举行什么仪式一样。但是在这段剧情里却没能发现格诺诺，他当时真的是战略性撤退了吗？还是在与克苏鲁大战后重伤倒地了呢？无论是哪种结果，小皮都是在这里留到最后的那个。那么这些章鱼究竟是什么呢？如果说现在小皮变成了章鱼，这里有些打工鱼很正常，那过去呢？那时候小皮还不是章鱼，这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章鱼？制作组似乎并没打算说清楚，他们出现在每一处关键剧情里。这些章鱼究竟是什么？在克苏鲁的世界里，是绝对少不了章鱼的。合理的猜测便是，这些章鱼就是化身后的克苏鲁。在陨石坠落后，周边的海洋生物都变得狂暴，但这些章鱼却没有。在格诺诺的回忆里，是有章鱼的存在的，它们更像从陨石坑出来的。根据我们之前的探索，洞里也全是章鱼，这也是过去发生的影像。现在留在这里的只是一些残渣，真正的肢体已经带着宝物离去了。
只有与小皮融合的那只留了下来。这让我想到了另一款游戏——黑色沙漠。在黑沙的世界里，有一种黑色精灵，其他的黑精灵在与人类合体后，都在诱导着宿主堕落。只有主角合体的小黑给了力量，虽然曾经也皮过，不过打一顿就老实多了。小皮很可能也是通过与克苏鲁的融合，获得了力量。在与格诺诺的拟态对话里可以得知，他认为队长的职责就是指挥队员和战斗。小皮与小格在遭遇了克苏鲁后，格诺诺便勇敢地冲了上去，保护着不善战斗的小皮，但是寡不敌众，他被打得重伤昏迷。小皮则在机缘巧合下与其中的一只克苏鲁怪物融合到了一起，并获得力量。融合后的他击退了其他的克苏鲁，带着重伤的小皮离开了。很快我们便来到了第3个线索地点，随着幻觉的出现，也向我们展示了过去的样子。这里和格诺诺回忆里是一个状态，被诺克用木板封起来了。还记得我们开头展示的格诺诺刚来的状态吗？这里是完全打开的，当时小皮就是带着格诺诺从这里逃跑的。现在之所以被石头堵住了，是因为小皮在引导我们走格诺诺回忆里的路线。3个地点探索完，格诺诺也挖到了宝藏，他手里拿的是小皮加入格诺诺探险队的时候2人制作的纪念网球，这也证明了2年前他们曾经来过这里。注意看此时格诺诺的表情变化，这算是剧情表现做得比较好的了。格诺诺的神情非常的悲伤，悲伤的令人心疼。这个时候他已经回忆起来了所有的事，随后内心开始暴乱，这点从小皮攻击我们就能看出来。小皮的状态反映的也是格诺诺的状态。此刻的格诺诺内心很复杂，对朋友的愧疚和对自己无能的愤怒，是自己的任性才害的小皮变成了现在的样子。我们就这样被迫挨揍，好在他还记得我们在场，随手制止了触手的攻击，并将触手收了回去。这里展示的就是小皮的合体形态，触手是从虚无中出现的。接下来的一段话让很多人产生了误会。当你再度踏上你的冒险，为所求某一类真实而奔波，请不要忘记为可能的牺牲做好心理预备。很多人认为这是小皮附身后说的，但这真的是格诺诺说的，为可能的牺牲做好准备。只有失去什么的人才会这样说。小格失去了小皮，而小皮失去的是自己的人类身份。如果是小皮说的，不感觉有种吹嘘自己的感觉吗？而且如果真的是小皮附身，最可能的话应该是让我们好好照顾格诺诺，将他托付给我们，就像爱丽丝队长一样。002消失了，2000请多指教。会说出牺牲字眼的永远是活着的一方。格诺诺知道这种状态只是暂时的，过了星月之日便会忘了所有。他与主角是不同的，在剧情里产生幻觉的有4个人：路人甲、诺克、格诺诺、主角。但只有主角是特殊的，因为只有主角是没有见过宝物的。路人甲和诺克都曾经持有宝物，格诺诺在探险的最后也发现了宝物。只有主角是在小皮的影响下出现了幻觉，所以你会发现他们都会失去这里的记忆，但是主角不会。在谈话的最后，格诺诺用触手将我们弄昏迷了，等醒来的时候已经到了外面，洞穴也被封了起来。这块石头大概率还是陨石坑的那一块，现在用蓝的火伞进去就会发现，原来堵住陨石坑的石头不见了。恢复记忆的格诺诺正是从这里带着我们出来的。在出来以后，格诺诺再次失去了记忆，同时看到了昏迷的我们，于是就有了扶正氧装置的一幕。注意听此时主角的问话。话说刚才在里面，格诺诺你还好吗？明明找到宝藏了吧，你却看起来非常难过。虽然格诺诺忘记了里面的事情，但是主角却记得一清二楚，可见主角确实和路人甲他们是不同的。格诺诺突然宣布我们成为探险队第3名队员，这也和格诺诺的性格有很大关系。失忆这种事放在别人身上都是一件心头大患，但是对格诺诺来说，想不明白的事就不要去想了。不过也幸好他是这样，不然小小年纪就要背负着害死朋友的心理负担，对他也不是件好事。回到伊奈斯，发现格诺诺已经先回来了。这时候我们才得知过去发生的事。小皮是和他一起打球的好朋友，在陨石坠落后，他们便消失了。大人推测他们是去找陨石了，然后消失了2天1夜。伊内斯也在忙着找他们，无暇顾及陨石。结果只有格诺诺回来了，失去了挚友，却像个没事人一样。这可能就是普通大众对格诺诺的印象吧。这次的剧情无疑是幻塔目前的巅峰，无论是文案还是台词、场景都非常的用心，巧妙地利用通道的开闭，形成了一段迷影重重的剧情。其实不光是这样，幻塔这次在场景设计上花的功夫非常的深。为什么你会不自觉地忽略曾经走过的路？因为路口的设计是恰到好处，只要你转动一下视角，原来的路就被挡住了。每次都是让你觉得地图本来就是这样，再加上幻觉的设计，更让你分不清是什么状态，也变得更加的迷惑。事实上只不过是动了一点小手脚而已。剧情文案更是没话说，
和女仆剧情如出一辙的风格，看似没什么内容，深挖下去都是信息，每一句台词都可能隐藏着秘密。更难能可贵的是，这次所有的资料都联系上了，不只是剧情里的内容，还有拟态档案、拟态对话、拟态设计思路，所有的内容都很好的融合到了拟态剧情里，答案都能在剧情里找到。看别的人物角色故事，总有种挖坑不埋的感觉，而格诺诺是真的答案全都有。这一次的剧情看似我推理了很多，实际上都只是把剧情表现的东西讲明白，把各处散乱的信息整合到了一起，像是诺克的日志，内容写的已经很明白了，需要的只是把线索综合起来分析。这次的剧情也让我看到了幻塔想走的路，在幻塔的剧情中一直有着两条线，一条是以日常为主的欢快流水线，像芬利尔、累贝的剧情；一条是以悬疑类魂系的硬核推理，典型代表是女仆和格诺诺。主线则是将这两种风格结合到了一起，但是一直都没能很好的融合，就造成了主线会出现娱乐性不足，剧情又会谜语人的现象。希望这些问题在9域能有所改善吧。从格诺诺的剧情来看，制作组还是有大佬的，也有很多有想法的人。这次剧情美中不足的就是克苏鲁的元素建模有点少。脑珊瑚刚开始我以为是克苏鲁的肢体，但发现这东西洞里很多地方都有，没办法形成解读。如果这次克系的建模再多一些，章鱼不是软爪鱼的形象会更加的震撼。好了，本期就到这里，关注小峰，带你体验不一样的幻塔。